在开始我能看到 PPT 的时候能听到我的声音，一切正常是吧？好啊，今天呢我们那个6:45啊就开始上这个正课了啊，因为这个后边内容稍微有点多，所以给大家都讲完啊，咱们尽量是不额外再加一天，如果是实在讲不完就额外再加一节课啊，能讲完的话咱们尽量都在这个本节课加一部分内容，然后给大家讲完啊。好了啊，有讲义的翻到122页啊，我们继续往下来看啊。看一下呗，都是大家自己最后这几节课要做好复习，好不好？哎，最后这几节课一定要做好复习啊！彭于晏问：“这是贾坤老师吗？”这都能被你看出来，真是好眼力啊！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晚上好啊！来第一个单词啊，读一下啊，叫做 facetious。facetious 表什么意思呢？叫做好开玩笑啊，会诙谐的啊。你看它的英文解释叫什么？叫做 joking inappropriately，joking inappropriately。能理解这意思吧？他强调就是这种不适当的开玩笑，就是我们所说这种嬉皮笑脸、好开玩笑，没正，东北话叫没正形，能理解这意思吧？这叫做 facetious 啊，facetious。我们正常说一个人很幽默，就 humorous，humor 听过这个词吧？正常说一个人幽默啊，是 humor 啊。facetious 表示一个人就是这种好开玩笑，不分场合地点的开一些不适当的玩笑啊，这种人就是我们说相声界说这人忒贫。能理解吧？哎，推频的感觉啊，它这个词咱们在之前给大家讲过来，就谁说来句 face 这个单词，有印象吗？就脸嘛，对吧？后面啊，形容词后缀充满了脸，一个人嬉皮笑脸的感觉啊，没正形就嘻嘻笑嘻嘻那种一天啊。下面这两个单词，你看第一个叫做 jocular 和 jocose 啊，这两个词比较好记，它都来自于谁？来自于 joke 这个词，旁边标注一下就可以了。第一个叫 jocular，第二个 jocose 啊。ose 我在上节课给大家讲了，它这个后缀呢一般是形容词后缀，表示的意思是。什么什么东西很多的，哎，什么什么东西很多的啊！昨天我们背那个单词叫什么来着？星期六那个词叫 bellicose，还记得回去有复习吗？这个 bell 这个词跟什么有关？是不是跟打仗啊？fight 呀、啊，打架打得多，好斗的。哎，就随便抽查两个就知道大家记得怎么样了，好斗的啊。所以这就笑话多，叫诙谐啊。原来在新东方上课那个时候，那时候大班课一节课2个半小时，主要都得靠段子撑下来，要不然那2个半小时学生就得睡倒一片。所以就是连蹦带跳啊，连说带笑啊，那才行啊，这叫诙谐。笑讲笑话讲特多，那个 jocular 这个一般用的比较多啊，我们用的是名词叫 jocularity 啊，名词啊，比如说他的这种幽默，比如说女生啊，你在选男朋友的时候，你看看什么最重要？哎，长得好看啊，有钱啊，这都是临时的啊，长得好看也有老去那一天，有钱也有花光那一天，但幽默这个很重要，叫做 his jocularity appeals to me，对不对？His jocularity appeals to me，这要知道一下，形容一个人的这样的一个品质特点叫做诙谐幽默叫做诙谐幽默好，来看下边下一个词叫做 waggish waggish 表示的意思也叫做诙谐。这个单词它来自于谁？它来自于 wag 啊，本身表示的是叫做诙谐的人，就是 a humorous person，a humorous guy，waggish 对吧？是强调这个意思啊。那动词表示的意思叫做摇尾巴，就是我们简单一点的词就是 wave。wave 也有摇摆的意思嘛。比如说，the dog wags its tail。the dog wags its tail，就是狗在摇尾巴，对吧？狗在摇尾巴，就是哎，这个动作啊，wag 啊。大家想想，生活当中，你看那说相声的，如果一个人说话的时候摇头尾巴晃的那种感觉，是吧？也会看起来会觉得很有意思啊。比如这个人说话的时候老是这种。摇头尾巴晃是这种感觉，大家张牙舞爪一说话的时候那这个叫什么？这个叫做诙谐的人叫做诙谐的人会用到这个单词。所以这个 waggish 呢从这个人这样过来了表示的意思叫什么？叫做诙谐的幽默的。所以这个诙谐幽默的，咱们最后再补充这几个词儿比较常见的考试当中考过的几个，来跟老师读一遍。第一个嬉皮笑脸 facetious，第二个 jocular joke 过来开玩笑 jocose ose 笑话多。讲笑话都是诙谐，waggish 来自于 wag 来自于 wag 好，那我们继续往下来看看下边下一组词这是第一个单词。你看这人不听不听耳朵聋，爱谁谁就不听不听你们的话对吧？不听不听看一看来把这三个词写下来。第一个叫 obstinate，这个咱们在之前有没有讲过回顾一下在星期六我们讲的这个单词，讲一家独大的感觉，还记得这个单词吗？叫 bigoted。有印象吗？哎，
没忘哈，哎，叫固执啊，别忘了政治上的这种固执己见，很偏执的啊。那你看下面这几个单词，这几个词儿咱们在以前讲了吗？第一个叫 obstinate，第二 obdurate，obdurate 是讲过的啊，这是肯定讲过的啊。那你看一下 ob 作为前缀，忘记的同学啊，咱们强调一遍啊，ob 作为前缀表示加强，ate 呢是这里边是形容词后缀了。那中间这个 stin，看到 st 马上想到了是谁？是不是站立不动啊？形容一个人，你看不动摇的人啊，对不对？哎，形容一个不动摇的一个人，那这个人就非常怎么样？固执。哎，怎么说？他就是不变啊，加强站那儿不动摇啊。而第二个词，这个词根我们之前讲了，就是 dur 这个，是不是 during 啊？持续这个词根，一直加强还是加强？它俩造词是一样的，词根不一样，但造词前缀和后缀是一样的啊。一直坚持持续自己观点的人还是固执的。obdurate, obstinate, stubborn 这是口语词，像托福、雅思，但这都属于比较口语化的了。stubborn, 很固执啊，做表语、做定语都行啊。He is stubborn, a stubborn person 都行啊。好，最后一个单词啊，叫做 pertinacious。这个单词其实是来自于我们前两天讲过的一个词儿，还记得它不？读一下 tenacious。这个 ten 是来自于 ten 叫保持嘛？我说保持自己想法特别多的，对不对？看看啊，保持自己想法特别多的人啊，这个人就也是非常固执，不接受别人想，都是保留自己的东西很多，固执的啊。那 per 看后半截是一模一样的，就元音变了一下。前面这个 per 表示的是一个加强，你看叫 through 嘛，咱们讲过嘛，一直很固执，所以叫十分固执。读一下啊，tenacious, pertinacious, tenacious, pertinacious，固执的，十分固执的。生来就不动摇，不爱改变主意啊，不变的固执，obdurate 啊，跟那个杜蕾斯是同源的啊，很持久，对吧？哎，坚持自己观点的人啊，固执，还有叫做 obstinate，还是固执啊。我们再次强调一下，这些在托福里面有讲过啊，有考过啊，北美考试里大家注意一下，bigoted，big，加上一家独大的这人啊，固执己见啊，固执己见的 big 开头的一个词啊。好，那我们看看啊，这边这几个词儿啊，你说叫做啊，he added，facetiously turning to Phillips 啊，他转向菲利普斯，然后呢，开玩笑的说，add 这个词说表示增加，也表示又加了一句，对不对？又补充说到说什么什么什么东西啊，facetiously 就是副词啊。好，那下面看这个例句，通过这个例句能看出它的什么呢？它的用法，做表语的时候它的用法，对什么什么很固执，you were quite obstinate about，标注一下就行了。啊，be obstinate about something，对这个事儿啊，非常的固执，啊，固执啊，听人劝，吃饱饭，生活当中其实就是这样啊，别太固执啊。好，我们继续往下来看啊，看这个图片啊，这图片好像在那骂呢，路怒的感觉，看出来了吧，是吧？开车的时候骂，一般都是路怒啊。来，把这几个字写一下，第一个叫 impudent，读一读啊，impudent。第二个词叫做 repudiate，repudiate，啊，impudence。impudence，好，同义词第一个叫做 insolent，还有一个这个是前两天咱们也讲了，但看看这个前两天讲的是什么意思，大家还记不记得它？是吧？不相关，pertinent impertinent 有印象吗？相关不相关？哎，不相关的啊，pertinent impertinent 啊，好，把这几个词写下来，写完的同学再读一遍啊，等一会儿写的慢的，impudent repudiate impudence。还有下一个词叫 insolent，insolent 啊，下一个 impertinent，impertinent，好，我们一起来看啊，第一个啊，pud 这个词根啊，本身表示的是什么呢？叫做害羞，感到不好意思，害羞，就是 shame feel ashamed，有这样的一层意思啊，这个词根比较难一些啊，它在这个词根下边没有基础词啊，没有基础词啊，你可以通过乘法去记一记啊，老师批评你的时候感到不好意思，punish。啊，放到一块儿去想一想啊。第一个呢，这个叫做什么？看 I am 这形容词就表示否定嘛，就是不会觉得害羞。看这个词，它的造词了吧？看不会觉得害羞。看 I am 表否定，形容词嘛，叫 impudent 啊，我们叫做 shameless 啊。有看过这个美剧吗？shameless 叫无耻之徒，看到吗？就是不会觉得害羞啊，叫做无耻啊，厚颜的无耻的啊，厚颜无耻的啊，叫 impudent。读一读啊，impudent 啊，它跟哪个词有点像呢？跟这个单词，你可以作为行进词
我当年在记的时候是通过行进词去记的，这两个词就差一个 r，它俩虽然词源不一样啊，但它俩都是贬义。你看，一个叫做 imprudent，一个叫 impudent。这个考研同学记一记啊，看考研当中考过很多次了啊。prudent 叫谨慎，这个是在第一天课程当中讲的，有印象没？第一天讲的啊，未雨绸缪有远见，provident prudent。哎，咱们第一天讲的谨慎，那这个叫不谨慎，叫做草率鲁莽，不谨慎的啊，叫做草率鲁莽的。啊，鲁莽的、草率的，prudent、imprudent，所以一个是草率，一个是无礼，这两个你放到一块儿啊，一个人做事很草率啊，可能体现出来的就是什么无耻，啊，无耻的、厚颜的啊，一个是草率鲁莽，一个是厚颜无耻啊。好，那你看下面这个单词叫 repudiate，不要写汉语意思，不要写汉语意思，它就等于我们之前学过的基础词叫 refuse，repudiate。啊，写同义词啊，refuse 就是拒绝，比较正式，是一样的啊。那 re 其实作为前缀来讲，表示的是一个什么概念？是表示一个相反。说什么叫做拒绝？就是反过来让对方不好意思，其实就是这个意思。反过来让对方啊，就东北话是把这人给绝了，对方不好意思啊，它是这样的一个造词啊，叫做 repudiate。PUD 这个叫害羞嘛，就反过来让你害羞，比如说。这个七七啊，一会儿要约根哥去吃晚餐，我说不行，我还有一节课一会儿，这叫什么？让他弄得很尴尬，在公屏上跟老师表白约老师吃饭，但老师直接说了不行，俩字儿叫让他很尴尬啊，叫做拒绝啊，叫做拒绝啊，叫 repudiate，好，看下边啊，你记住同义词就是 refuse 就完了。啊，同义词啊，就是我们所说的 refuse 啊。下一个 impudence 是它的什么词性？名词啊，它的名词形式啊。再来一遍，叫做 imprudent，不要忘了它啊。这两个你可以放到一块儿，一个是草率鲁莽，一个是厚颜无耻啊，厚颜无耻啊。这三个词都比较难啊，这两个是一个啊，这个是 refuse 拒绝的意思，还有一个拒绝叫什么呢？叫 rebuff。大家看着它，写旁边，还是 re 开头，你可以写在一块儿。啊，这个单词还可以通过 buffet 去记。buffet 我们在生活当中听过吗？吃货们听过没？buffet 听过这个词吗？啊，是不是叫做自助餐啊？哎，这个也是 re，你想想，叫做反对。比如有的女同学现在正在减肥时期，那今天晚上咱们去吃自助是吧？这叫断然拒绝，对吧？还是语气比较强烈，但还是拒绝，拒绝自助。通过这个谐音记一记啊，通过 buffet 去想一想啊，因为自助餐是最胖的。是一顿自助餐，对不对？哎，你看一看啊，这减肥，得减3天，叫做 rebuff，写在旁边啊。所以这两个拒绝算是比较难的了啊，你写在的讲义上啊。但他们都是跟 refuse、reject 是一样啊，都是 re 开头，都是一种反对的感觉。反对自助，通过联想记一下 buffet，这是 repudiate，让对方面得很尴尬啊，也是拒绝了他啊，拒绝啊。好，看下面这两个单词啊，叫做无理、无耻的词啊，这个是一个熟词，一个新的意思了。这个不相关这个词大家还记得吗？我们在前两天讲了，是不是叫做 pertinent？当时我还特意强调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词汇，relevant。这是在前两天咱们讲的，叫相关。那这个 I am 呢，表否定，叫不相关。忘记可以再来一遍，这个也是考的最多的意思啊。但在留学考试当中考过这个意思，也叫做无理。所以你看这个要形容人的话啊，那表示就是没有礼貌啊，叫做 impertinent。impertinent 好，上面这个单词呢叫 insolent，它为什么叫无理无耻？它通过谁去记呢？有一个词在四六级考试当中，还有见过它吗？通过侮辱去记，insult 前半截跟它是同源，影射的是它，insult 叫做侮辱，你侮辱别人，这人就是没有礼貌，无理的无理的没有礼貌的或者叫做无耻的都行，无理的是都是贬义的啊，把 insult 写旁边，元音变化insult insolent。还有 pertinent、impertinent 相关不相关啊？第二个也表示无理。你想一想，那个明星有的时候答记者问的时候，他就问一些不相关的问题，问的都不是这电影，问的都是八卦，这是没礼貌。把这个意思这样串起来啊，不相关的东西啊，提问的时候问的都是不相关的东西，就是很没有礼貌啊，叫做 pertinent 啊，pertinent 啊。好，看下边啊，下一组，这组词都是跟闷闷不乐、忧郁的词。相关的词来动手写一下，第一个叫做 somber，第二个 adumbrate，somber adumbrate，lugubrious lugubrious，sullen，sullen saturnine，lugubrious
melancholy, dismal。接下来，somber。第二个，adumbrate，adumbrate，那是来自于这个词根下面的一个词儿啊。好，下一个单词叫 lugubrious 啊，sullen, saturnine，还有 melancholy, dismal。喜欢的同学看看音标再读一遍啊。考试的时候见过是吧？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啊，这个第一个词儿啊，somber 这个单词，somber 这个词啊，somber 这个单词呢，它表示的意思就形容人的话，我们说叫做闷闷不乐啊，不开心啊，闷闷不乐的啊，或者表示这种很阴郁阴沉的感觉啊，阴郁阴沉的啊，阴郁阴沉，哎，sober 是清醒啊，这俩就差一笔，它俩这个词源不一样，它是来自于谁呢？我解释一下，先通过词源解释一下，它这个词呢是个这个 amber 这个来自这个词根。表示的是跟影子有关。大家以前学过最简单的单词叫雨伞，听过这个词吧？你看叫 umbrella，听过这个单词吗？你看伞什么特点啊？这是大太阳晒着呢，对不对？你打把伞，下边就有一把影，就有一个阴影形成了，这地方就有这样的一个影子出现了。所以你就记住，这个伞是来自这个词根，就是形成影子的东西，形成影子的东西啊。那上面这个单词呢，为什么叫做闷闷不乐？这个 sun 这个前半截实际上它是 sub 的一个影射，但它跟这个 amber 整合到一起，所以就降级掉了，因为它前面的发音一样，就是 sub amber，最后呢组合到一起，把它元音降级变成一个元音了，叫做 somber。天天生活在阴影之下，它是这个造词，生活在阴影之下的感觉啊，阴影之下。那你想想，你天天生活在阴影之下，那肯定就是什么呀？就是不开心，对不对？哎，叫闷闷不乐啊，叫做闷闷不乐的啊。好了，你看下面下一个单词啊，叫做 adumbrate。看这个单词，ad 呢，在前缀来讲表示加强，只有一个音，加强出现了一个阴影，它的同义词写上叫什么？叫做 foreshadow。写上啊，叫做 foreshadow。它俩造词有点像，这两个词的造词啊有点像啊。你看，咱们经常会说，哎呀，今早上一起来，心里有这样一个阴影，完，今天肯定得迟到，挨骂一顿，马上都想到了领导的那个表情啊，对你那个。发脾气的表情，这叫之前出现了一个阴影，加强出现了，心头有阴影了，这叫做预示。啊，他俩造词一样，之前出现了一个影子，还是叫做预示。这两词在一起啊，叫做 adumbrate foreshadow adumbrate 啊，还有我们叫做 foreshadow。写上啊，这个还就是只要能理解这个词跟影子相关，像雨伞这个词就比较好记一些。啊，出现了阴影，出现了一个心头，出现了一个影子啊！你看，还有一个单词叫什么呢？叫做 umbrage，umbrage 还是来自这个词根。因为刚才咱们说了嘛，就是心里有阴影了，所以它翻译成什么意思？我们所说的叫做啊，不高兴、生气、不行、不快、生气啊，就表示这个不高兴，生气叫做umbrage，umbrage，angry，anger 名词啊，这是啊。好了啊，上面这个字有第二个记法，第二个记法你可以通过谁去记呢？你可以通过这个炸弹、轰炸机去记，bomber。你要觉得不好记，通过词根不好记，第二个记法通过联想记一下啊，你就记住这轰炸机把人全炸死了。当年啊，想一想侵略咱们的时候，那是哀鸿遍野，那人呢尸横遍野，都在山谷里。你看在电影当中也演过啊，厮杀之后的场景啊，那种哀鸿遍野的状态，这个也叫做阴沉幽暗的都行啊。是吧？阴沉幽暗。比如说，你说这个电影有点怎么的？有点阴沉啊，看起来有点让他们不那么高兴的感觉啊。这个叫做什么？叫做说 the ending was somber，对不对？哎，这个电影的结局啊，the ending was somber，用它就行。这是一个贬义词啊，就记住，形容人就是表示我们所说的这种闷闷不乐，对不对？第二个还表示我们说的一种情绪情境啊，叫做阴沉，叫做阴沉的，好，看下边这几个单词了。第一个叫做lugubrious，lugubrious。第二个单词叫做 sullen，咱们先看比较好记的词，先看这个单词啊。我在前一段时间讲了一个词叫 sully，看多少同学混了已经，有多少同学已经混了？sully 叫什么意思来着？洒了叫啥来着？洒了一身，想起来这词儿没？是不是弄脏啊？哎，忘了没关系，再来一遍。洒了，sully，sully 啊，洒泪啊，弄脏玷污啊，玷污，别忘了它啊。它俩词源不一样啊。这个 sullen 为什么叫闷闷不乐？它实际上是来自于 so 这个词，就是单独一个
啊，你要觉得不好记，还是通过形近词，洒了一身新买的阿玛尼西装，洒了一身，变成了班尼路，然后所以闷闷不乐，sully sullen，sully sullen，洒了之后，所以不开心啊。它实际上是来自于 so 这个词，看出来吗？它实际上是来自于 so，就是单独一个人嘛，孤单的时候闷闷不乐啊。大过节的，宿舍人都出去了，就你一个人在教室，在宿舍里看万词班，闷闷不高兴啊。好，看下边啊，下一个单词叫做 saturnine 啊。Saturnine 这个词表示什么意思呢？它其实来自于古罗马的什么呀？农神节就是 Saturn，在农神节啊，看看啊，Saturn 啊，那顾名思义就是为了纪念农神嘛的这样到来的这样的一个节日。那在农神节到来的时候呢，奴隶再获自由啊，那大家呢这个商贩也停止买卖交易，大家都休息，对吧？大家都休息啊，所以这个时候为了纪念农神的这样的一个节日，后来呢我们到了农神节的时候，大家就都休息了嘛。衍生出一个什么词儿，叫做 Saturday，有印象这词儿吗？现在明白为啥礼拜六休息了不？明白了吧？哎，为啥礼拜六休息了？哎，就是原指就是 Saturn 是农神，古罗马神话农神的名字，为农神节到来的时候庆祝这样的一个事儿。那你加班就没辙了啊，那就没辙了啊。所以你通过星期六去记，就后面想成 nine，星期六加班到9点，从他的想象。Saturday night，星期六还要上课，上到9点，叫忧郁的。这个比较偏文绉绉一点，文学化一点啊，叫 Saturday night，星期六上课上到9点钟，啊，叫做 Saturday night 啊。好，这两不说了啊，洒了，闷闷不乐啊。So 啊，好，看这个单词啊，叫做 dismal 啊。dismal 为什么我们说叫做忧郁、沮丧？就是情绪坏。情绪坏，我这样说大家能理解什么意思吗？能理解我吗？情绪不好，所以也是忧郁。这个 mal 其实就是来自我们之前说的哪个词根？是不是坏男人的坏呀？evil 啊。dis 在此处其实表示的是加强啊，这里边它加强。这一项在专八当中、专四当中全都考过这个词啊，叫 dismal 啊。它等于谁呢？可以等于我们一个比较基础一点的词汇，就是我们常说叫做 gloomy，形容天气的话，那就是叫什么？叫阴天。对吧？我一个一个说没说到呢啊，叫做阴天都行啊。比如说 dismal weather，明白了吧？dismal conditions 啊，这种悲惨的状况啊，阴沉的天气呀、啊，都行啊，都可以啊，就知道一下啊。哎，慢慢写上啊，形容阴天的啊，或者我们所说这种啊，很。忧郁的都可以，情绪上不好的，反正是一种贬义啊。好，那我看下边啊，这三个说完了，看这两个啊，melancholy 啊，这个比较难记一点啊。它这个 melan 这个是来自于希腊词根，它本身表示的意思叫做black，是跟黑有关。而这个 col 呢，它实际上表示的是 bile，叫胆汁。这个是它的一个造词，但是基础词汇其实常考词主要就是它俩了，叫什么？叫胆汁发黑，就形容人在不开心的时候。情绪不好的时候，分泌出的胆汁都是什么呢？都是黑色的，就胆汁发黑的感觉，叫做 melancholy 我离我们生活稍微近一点的是哪个词儿呢？有个词儿叫做melanin，就是咱们有学医的同学可能听过叫什么呢？叫做黑色素瘤，听过吗？叫黑色素。Melanie，有这样的一个单词，这知道一下。还有就是大家倒时差用那个叫什么来着？倒时差那叫什么来着？Melatonin，Melatonin，倒时差咱们吃那叫什么玩意儿呢？叫褪黑素吧？吃过没？去美国、去欧洲有时候大家倒时差可能去药房买一瓶。褪黑素啊，但这词儿都就不学医都没有用啊。你要是不学医的，基本上都没什么用啊。但我给大家说几点，就是让你把这个词根知道一下。一个就是黑色素，这褪黑素 melatonin 啊，这是 melanin 啊。所以你知道它这个造词是表示什么呢？是表示的是叫做胆汁发黑啊，胆汁发黑啊，是这个意思啊。如果你觉得不好记，也有联想的方法。me 你就把它想成我，乐安蓝你就想成蓝嘛，blue 的感觉。
我蓝，我忧郁，因为考试里面要出现在选项里，那肯定是这个。因为他如果考黑色素啊和褪黑素，肯定会带汉字，因为那种词肯定都是超纲词，啊，它也没什么考点那种词，啊，叫做我蓝，我忧郁，melon，米兰，啊，melancholy，啊，melancholy，啊，好，最后一个单词啊，也是啊，悲伤忧郁的这个单词，大家也是通过一个联想，就是什么呢？就通过露骨，lugubrious。很露骨的东西，啊，被怎么的？被发布出来了，借了光了，啊，比如说你一张随地大小便的照片，在公共场合，露骨的东西被借了光了，你也会觉得忧郁悲伤。露骨的东西，啊，忧郁悲伤，啊，好，啊，这几个词儿我们来看一下啊，再过一遍。考试当中我说一下啊，如果咱们参加考试的同学，频率相对来说较高的是最后两个，哎。露出屁股，露骨啊，忧郁悲伤啊，lugubrious，也没有词跟它长得相近。你只要记住前四个字母，你就能记下这个单词。没有词跟它相近的啊，sullen，闷闷不乐，这就比较难了啊。它来自于 so，单独一个人是源于 so 这个词啊，说就是不开心。星期六到九点上课也是忧郁。米兰，我蓝，我忧郁，忧郁的眼神。你看那形象什么说什么，哪些演员忧郁的气质，忧郁的眼神是吧？那都是装的。啊，是吧？假忧郁都是啊，是吧？下一个啊，叫 dismal 啊，还是啊，叫做加强啊，情绪很坏，也是沮丧，或者是 dismal weather 就是指阴天 gloomy 啊，somber 轰炸机把人都炸死了啊，somber bomber 也是叫做阴暗的、幽暗的、闷闷不乐的啊，闷闷不乐的啊。好，看下边啊，下一组词啊，那这就是特别重要。那因为它就是从，四六级里一直考到最高级的 GRE 考试里都考，所有的考试把这个词都带进来了，都收进来了，所以这个要大家就不认识的应该背一背啊。如果你参加过一些考试的话，这肯定已经见过了，啊，考研在选项里啊也是出现过无数次了已经，啊，读一读啊，叫做 vulnerable，vulnerable，第二个词叫做convulse，啊，revulse，voucher。voucher 啊，下面这个词叫做 susceptible，就是它同义词哈。好，你看见这种感觉，两个绳子马上就断开了，大家能看到这种感觉吧？叫做脆弱，这种命悬一线的感觉，脆弱的或者叫做易受攻击都行。哦，好，写下来啊，等会儿慢的。第一个叫做 vulnerable，第二个 convulse，第三个啊叫做 revulse，第四个 voucher，susceptible，susceptible 啊。首先，先看这个词的用法。咱们有一些考试经历的同学，先看一下，还记得它接哪个介词不？接哪个词儿？Be vulnerable in or at to 接谁？哎，be vulnerable to 挺好。不知道的没事儿啊，咱们这不讲的吗？写下来啊，be vulnerable to 叫做容易受到什么什么影响，比如说容易受到感染，be vulnerable to 什么呢？infection 都行。啊。第二个还可以表示什么呢？表示我们所说的叫做情感上很脆弱的啊。你看有一些同学被劈腿之后啊，就要死要活是吧？用脑袋咣咣撞墙，这叫什么呢？这叫做非常的脆弱啊，情感上啊非常的脆弱的啊，你可以用它都行。哎，脆弱的，易受影响的啊。比如说我造一个短语，你就明白了。说 She looked very vulnerable，她看起来非常怎么的？脆弱，看起来有点弱不禁风，对不对？短句叫 She looked very vulnerable standing there on her own，站在那儿看起来太脆弱了。啊，形容人都行啊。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啊，这个单词啊里边出现了一个词根啊，就这个 vows 和 vows，它作为词根来讲，本身表示的意思叫做撕开，就是 tear。啊，它实际上啊表示的意思叫做什么呢？叫做撕开啊。就是 tear 啊，tear 这个概念啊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看啊，下边有几个单词啊。第一个啊叫做 convulse 啊，convulse 表示什么意思？这个还是要知道一下，因为我们在生活当中有可能会说到这个词。这叫什么？有一种像被撕裂的感觉，它叫什么？叫做抽搐。咱们有过那个抽筋儿的经历吗？痉挛，比如说你游泳的时候啊，那个腿肌肉抽筋儿了，哎，那种感觉就像有一种被撕扯的感觉。能理解吧？被撕扯，咱们健身的时候也是一样啊，睡觉的时候也会有啊。那是为什么？缺钙导致的啊。比如说，我造一个句就明白了啊。你说什么？说这个，her whole body convulsed，her whole body convulsed，她全身抽搐，
对吧？全身啊，有一种被撕扯拉的感觉啊，叫做痉挛抽搐。痉挛还有一个词儿啊，旁边写上叫做 spasm，叫做 spasm。啊，这是一个名词啊，这新概念四册的一个词儿，名词写在旁边啊，spasm 啊，spasm 也是表示叫做什么呢？叫做抽搐啊，写上啊。它其实还可以表示什么呢？表示就是一阵情绪的发作，一阵发作也行。比如说 muscle spasm 就是肌肉痉挛，都行啊，都可以用这个词啊。但是它也可以表示一阵情绪的发作，比如你可以叫a spasm of 什么？比如说anger 就是一阵忽然发作的一阵愤怒，能理解吧？一阵忽然发作的这样的一阵愤怒，a spasm of coughing 一阵咳嗽。用它都行啊，所以一般来说，抽筋儿一般这两个可能会见到，啊，会见到这个词啊，知道一下啊，spasm 和 convulse 啊，一起去拉扯，这是能够被撕开的，所以叫做易受攻击，看见没？能够被撕开，这是易受攻击，易受影响，脆弱的同义词，考研里考的同义词非常简单，就考这个。当年有一篇文章讲到什么那个数据泄露的问题，就讲到什么系统非常薄弱，用的是 weak 和 vulnerability，用的就是它啊。比较简单了，好，下一个单词叫 revulse，revulse 厌恶啊，厌恶是怎么的？re 表再一次把东西都给撕了。比如说你那个女生啊，收到一封情书啊，一看你是你男朋友写给别的女孩的，那、啊、你以为写给你的，一看称呼不一样是吧？那这个就是要给撕开，再一次把东西都给撕碎了，厌恶非常讨厌，对不对？厌恶讨厌啊，叫 revulse，将其撕碎的啊，憎恶啊。下一个词 voucher，这个是在读文学作品里了解一下就行了。叫做秃鹫、秃鹰，它是不是叫做把尸体给撕开呀？你看那个嘴非常锋利啊，把人的尸体、动物的尸体给撕开的啊，叫 vulture 啊，vulture 啊，叫做秃鹫、秃鹰，哎，秃鹫、秃鹰啊。好，来把这几个词儿啊，跟老师过一下。第一个词啊，能够被撕开的啊，叫易受影响啊，convulse 这个我觉得有必要记一下。抽搐这个虽然咱们不是说天天说，但是如果说到的时候，很有可能考的就是这两个词。a spasm of 叫一阵情绪啊，或者说我们是叫做 muscle spasm 都行，肌肉的抽搐，对不对？哎，叫做抽筋儿啊，一个名词，一个动词啊。revulse 再次撕开啊，叫做厌恶，把东西都给撕碎了。voucher 叫做秃鹫，哎秃哎，陆琪写了一个词儿，你大家这个词我觉得也挺好的啊，这也是新四里面的一个词，叫做 scavenger 叫做食腐动物，就是秃鹰是属于食腐动物吧，就吃那死尸的，对不对？Scavenger 啊，叫做食腐动物啊，你可以写在旁边啊。有同学可能汉语都不知道啥意思，是吧？就类似于什么清道夫那种东西，能理解吧？都行啊。它也可以翻译成什么意思？就是这个捡破烂的人、拾荒者都行啊。形容动物就是指我们叫食腐动物，食腐肉的，吃腐烂肉的啊。第二个呢，形容人的话就表示捡破烂的、拾荒者。啊，拾荒者，像这种词都是在原著当中可能偶尔会碰到，啊，会碰到的，啊，好，我们继续往来看啊，看下边啊，下一组词啊，这个单词叫什么？叫 susceptible 啊，还是易受影响啊？来，跟上面这个词一模一样，这个在考研当中他俩考过，同意该写，容易受到什么什么影响啊？把这两个词写到一块啊，易受影响的啊。易受影响的啊，be vulnerable to，be susceptible to，这两个放到一起啊，哎，这个单词如果你觉得不好记的话，你可以通过接受去记，它跟那个抓这个词，跟 sap 这个词是跟抓有关，对吧？能够接受的东西啊，它很容易就把它接受，容易受到影响，容易受到影响啊。好，来把这个例句啊，我们快速看一下，很快啊，半个小时就结束了，看他们说，第一个词叫做 imprudent 啊，impudent，impudent 可以跟谁放在一块接？可以跟 imprudent 这两个你可以放到一块儿，一个是草率，对不对？草率的、鲁莽的，那 impudent 叫做不会觉得害羞，叫做无耻啊，无理的，对不对？哎，无理无耻的都行啊，无理无耻的啊，impudent PI 这些形容词修饰名词直接用就行了啊。好，看下边啊，下一个说 there that was especially。true in Sunday's somber finale，对不对？那就是在周日阴沉的这个结尾、结局当中啊，finale 这结局、结尾啊，somber 啊，
很阴沉的啊。好，继续往下看啊，看下边啊，下一个啊，叫做 vulnerable，表示的意思叫什么？叫做脆弱啊，脆弱的，或者我们叫做易受影响，易受影响的啊。好了啊，那跟老师回顾一下啊，看看我们这词汇啊，还记不记得半个小时之前的啊？这是上节课的，发音要清晰，能想起来吗？Artful 等于 crafty，看回去有复习没啊？狡猾，artifact 做得很艺术，叫工艺品，人造啊，就是跟艺术打交道的人叫做工匠啊，工匠啊。第二组，记住这个短语就行了，你阅读的时候，今后看文章看的一定是这短语，叫 calloused hands，长满老茧的双手，结满老茧的。那咱们弹吉他的同学都有印象吗？对不对？那时候上学的时候练吉他，那手指头上也是都长的是老茧，啊，叫 callous hands 啊。那第一个还可以表什么呢？叫做心肠硬，对不对？心肠很硬的啊，一个是心肠硬，一个是手硬啊。好，这边第一个 facetious 啊，嬉皮笑脸，啊，嬉皮笑脸啊，诙谐的啊，joke 来自于笑话，讲笑话，对不对？讲笑话的啊，诙谐啊，waggish 来自于。诙谐的人叫摇头嘛，摇头尾巴晃的，啊，摇头尾巴晃的，还是啊，叫做诙谐，啊，这边第一个固执，obstinate，obdurate，生来固执，一直很 tenacious，对不对？一直固执，所以还是十分固执的，十分固执的啊，固执的啊，好，第一个露骨，露出屁股，忧郁悲伤，sullen，so 啊，闷闷不乐，星期六上课上到9点，忧郁。我蓝忧郁的眼神，忧郁的这种气质，忧郁的啊这样的一种性格都行啊，melancholy 啊，下一个词啊叫做dismal 啊，也是忧郁沮丧，还可以形容阴天，阴天啊，somber 也是指这个意思啊，很阴沉的啊，结尾啊就是很沉闷、阴沉或闷闷不乐啊这种感觉啊，贬义词色彩先抓住啊。好，看下边啊这一组词，来动手写下来，第一个啊叫做 meticulous，动手写一写啊。meticulous 这一组词都跟什么有关？是不是都跟我们所说的什么呀？careful 啊，还有谁呀？cautious 是不是跟这两个词是一组啊？意思相近的啊，把这些词写下来，都强调的是认真啊，都强调的是认真。好，写下来，写完同学读一读啊。第一个，meticulous，circumspect，prudent，prudent。Prudent, prudent, 下一个叫 punctilious, scrupulous, discreet, chary，有一些词是我在之前讲词根的时候说过吧，是不是啊？有几个词儿啊，是我在之前在展开讲词根的时候给同学们是讲过的啊，给同学们是讲过的，123页后进教室的，123，好，那我们来看第一个单词啊，第一个词儿呢就不是特别好记啊，但这也是考试当中的。一个词汇啊，通考词，所有考试、高级考试当中的通考啊，像这当年考博考试当中也有考过，词汇题里面就是 very cautious 啊，这个单词大家通过一个联想记一记啊，什么叫做啊，一丝不苟，meticulous 啊，me 你可以把它想成我，ti 想成提，当我提到一种什么呢，cult 这个单词，看大家有见过吗？cult 表示的意思叫做邪教。我们说 evil cult，就当年大家，你们懂的啊，就不能多说了，是吧？哎，不要打出那俩字儿啊，打出俩字容易被抓起来啊，是吧？我提到邪教的时候，这叫什么呢？小心，小心，仔细，一丝不苟。meticulate，我提到一些文化的邪恶文化的时候，要小心，一丝不苟啊，别瞎说啊。不都说了吗？给你们这平台要封了，你们后半截呢这个同义替换的课就上不了了啊。叫做我提到邪教 meticulous 啊，我提一丝不苟。下一个这是谁呀、啊？这是不是叫做向四面八方看啊？是这种感觉吧？谨慎啊，四周看一看。你过马路的时候啊，或者我们说你在考场上的时候，四周看一看啊，叫做仔细，四周看一看，这能理解哈？好，下一个单词 prudent，刚刚是不是已经说过了？我们在第一天讲的啊，正好是几月份？2个月之前，咱们当时讲那个词叫未雨绸缪，有远见，往前看的人有远见嘛。那它呢出现了一个 UV 的一个变形，
UV 变形啊，然后去掉原因叫 prudent。有远见的人非常怎么呢？谨慎啊，有远见的人为人谨慎啊。你看那个当年那些大贪官是吧？有远见，买了很多套房，知道后来房子能起了啊。好，根哥，你就这一件汗衫吗？等于咱们这因为都是老学员了，就不用精心打扮了啊。新学员我就打扮打扮啊，是吧？也都知道我啥样了，没有打扮的价值，关键也没有打扮的价值了啊。叫四周看一看啊，叫做仔细仔细看啊，仔细看一看啊。下一个呢，叫做对，其实我在家的时候一般。因为我们家特别热啊，就27度、28度，我在家基本上就只穿一裤衩，就有的时候在家都光膀子，因为确实太热了。而在家白天都得开窗户，还得，所以上课的办法你肯定还是得穿一件啊，就是冬天暖气太好，确实家里27、28度，看这边啊非常干啊，所以就只能开加湿器，要么就是泼点水之类的啊。我提一丝不苟，看到吗？我提到了啊。这个邪教的时候意思不，四周看一看，谨慎啊，谨慎啊，仔细。下一个 prudent 还是啊，punctilious 它来自于谁？咱们讲过吗？你要实在特别冷的话，买几个暖宝宝，把腿呀、肚子、腰、屁股上都贴上，就暖和了啊。这没讲过吗？punc 啊，punct 这个词根是跟什么有关？是跟刺有关，是不是？咱们之前讲了一个词儿，就是那个 pin 和 puncture 扎针灸这个词儿。哎，扎针的时候，你想想，puncture 跟针刺有关啊，一针一针刺叫一丝不苟的，叫 punctilious 啊，punctilious 啊，一丝不苟的啊，一丝不苟啊。好，下面这三个啊还没有说过啊，咱们先来看最后一个词啊，最后一个词也叫谨慎啊，读一下 cherry，它不是车厘子啊，车厘子怎么写来的？车厘子那词咋写？哎，那是，对不对？Cherry，哎，那就是樱桃、车厘子啊。这个是这么写的，它不是一个啊，别记拧巴了啊。它其实还是来自于谁？你看，C 跟 CH 是一样，其实就是来自 care。我很关注这个东西，咱们学过 careful 吗？关注嘛，充满了关注的叫仔细嘛，这也是啊，关注的把 care 写旁边，Cherry 就是 care，H 给脱落掉了。哎，好，上面这个单词叫做 discreet，叫谨慎或叫小心翼翼的啊。你看这两个啊，注意一下区别。还有一个这个词儿，discreet，这俩词读音一样啊，哪个是小心谨慎的？看小心翼翼，这样就会记住了啊，小心，看翼翼啊，通它去记一记啊，叫做小心翼翼，discreet，翼翼连在一起的，把翼给分开了呢，这叫什么？这就指我们说叫做啊，分开不连续啊，叫做分开的啊。不连续的用它都行，那东西都是独立，就是 separate，能理解吧？哎，就是 separate 啊。比如说你说分开的不同的种类，你可以叫做 discrete categories 啊，用它都行啊。东西分别的、各自的啊，它就等于 separate，这是一样的啊。separate discrete 意义分开是分开，那这个连在一起是意义，小心翼翼啊，小心翼翼啊。cherry 是 care 过来的啊。好，上面这个单词叫 scrupulous。看看它啊，scrupulous 表示的意思也叫做谨慎啊。它这个词其实来自于前半截，就是那个 scruple。scruple 啊本身表示的意思叫做考虑顾忌，考虑 consider 啊，carefully 考虑顾忌什么什么事情啊。如果我们说这个表达叫 without scruple 啊，就可以用这个来翻译成就是做事从来不考虑，我们叫肆无忌惮，without scruple 就是我们说完全不顾及任何感受，叫肆无忌惮的做。叫 without to do something without scruple，啊，不考虑，肆无忌惮的做，啊，那它这个词我说一下，它跟谁其实同源？为什么叫做谨慎？它是跟那个银幕那个词同源。银幕我们在四六级班时给大家讲过的时候，它有一个什么意思？叫做筛查。银幕咱们做那个每年体检上做那什么彩超、P 超，做那个东西啊，对吧？哎，彩超、P 超那些东西啊，你看这个 screen 跟它同源。是跟那个筛查癌症那个筛查是同源的，你筛查东西嘛，叫做什么呢？叫做仔细用银幕去看啊，不是大概感觉啊，是用放大了用银幕去看啊，叫做仔细的啊，仔细
小心谨慎啊。好了，那这里边也是把这几个难的词啊，考过的有难度的词给大家说了一遍啊，咱们再读一遍啊。第一个 meticulous，我提邪教，cult 知道有点邪教的意思啊，evil cult 叫做小心讲，小心谨慎，四周看一看，小心谨慎啊，谨慎的啊，看看 prudent，punctilious 扎针啊，一针一针的扎，叫做一丝不苟，scrupulous 谨慎。意义叫做小心翼翼的，这都一样，你就记成一样就完了啊。把意义给分开呢，这叫做separate，就是分开的，不连续分开的 separate。Cherry 不是车厘子啊，就是 care 的变形啊，谨慎小心啊，谨慎小心啊。好，我们继续来看这个单词，叫做 versatile 啊，versatile。那这种感觉看是吧，啥都行，多面手的感觉吧。看这种感觉吧，哎，多面手的感觉啊。Verse 这个词根我在很早以前给大家已经讲过了，我说是不是说过它表示什么意思啊？这是很早以前讲的一个词根，是不表示的意思叫做 turn 啊，是跟变化转变有关，有印象吗？大家还有印象吗？是不是跟转变 turn 有一些关？咱们学过什么pervert 呀、啊，什么各种 vert verse 啊，reverse 倒车等等吧。啊，哎，那这个 versatile 这个就是来自于跟变化有关，ile 叫什么意思？这个后缀呢是形容词后缀，叫易于怎么怎么样的。你看，就是易于变化。你看孙悟空一样是吧？易于变化，72般变化，是这种感觉。这叫做形容人的话，叫多才多艺啊，多才多艺的。比如说，a versatile actor，一个多才多艺的演员。现在咱们都说多方面发展，又能唱歌，又能演戏，还能拍话剧，还能当导演，还能制片人。还兼职还能做点烤串儿是吧？这多才多艺，易于变化，都行啊。第二个呢，如果形容物，如果形容 something 的话，就翻译成多功能、多用途也行啊，多用途、多功能都行啊。所以它形容人就表示多才多艺，形容事物就表示多功能、用途多啊，都可啊，都可以用这个单词啊。这个如果我们在考试当中，当你看到了它的什么呢？它的名词形式就是后面要加上 versatility，加上 ity 就行了。versatility，根哥是相声演员扛把子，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身份没有说，就是诗人，即兴诗人，即兴黑土诗人啊，叫 versatility，versatility，易于变化的啊，叫多才多艺啊。好，那同义词 well-rounded 也表示这个意思啊，也表示啊，我们叫做。多才多艺，你看 round 叫圆的嘛，对吧？哎，就是也是一种八面玲珑的感觉啊。一个人什么都会啊，什么都能过来，很圆满的这样的一个人，什么都会的啊，也叫多才多艺，面面俱到，多面的啊。好，看下边下一个单词啊，读一下它，叫做 unruly 啊，unruly。好，把这几个词写一写。第一个啊，disobedient；第二个，intractable；第三个，rebellious；第四个，defiant；最后一个叫 recalcitrant。好看这图，让人想到了一些香港的那些暴徒们，是吧？unruly person 啊，什么叫做男管束？等一等，慢的啊，先写下来：unruly、disobedient、intractable、rebellious、defiant。啊，recalcitrant，写了吗？哎，什么叫做不守法的男管束的？不守法男管束就是指什么？是不是没有规则呀？统治不了是这意思吧？按表否定嘛？rule 是规则统治，那统治不了你，那就管不了，对不对？哎，就没有规则的人啊，叫做男管束难驾驭啊，男管束难驾驭。啊，unruly 啊，第二个大家看一下这个第二个图片，叫 unruly hair。大家还记得曾经说过一个这个词吗？叫做 shaggy，有印象这个单词吗？shaggy hair，shaggy 叫啥？哎，也是这种蓬松多粗毛的那种感觉啊，也是你看这个就是一种炸毛啊，难以管束的头发啊，这种别这么直译啊，你翻译成难以管束的头发这就有点别扭了啊，其实就是指我们所说的这种很蓬松的啊，蓬头垢面的感觉啊，蓬头乱发啊，这个叫 unruly。啊，都行啊。好，那看下边这些词表示不好管的词。第一个词
啊，能看出中间影射的是谁不？你这样写旁边能记住这个单词吗？obey，对不对？obey 这个词，obey 服从嘛。那 obedient 叫做听话，对不对？obedient 是形容词啊，对不对？叫做听话啊。那 disobedient 就是我们所说叫做不听话、不服从啊。好，第二个单词，这个词根给大家以前说过没？track 的这个词根跟什么有关？是跟拉有关。track 啊这个词根，哎，它是跟拉有一些关系啊。那这个叫做拉不住了啊。我现在已经管不了了，拉不住，打不了了。原来你看你小的时候不说你妈能打你，但现在你打不动了啊，拉不住的啊，叫难管束啊，难以管束的啊。好，下一个单词 rebellious，这前两天咱们讲过了啊，bell 有印象吗？我只不过讲的是动词吧，rebel 造反，名词反叛者，那这不是它的形容词吗？它还可以表示什么呢？表示一个人叛逆，就是大家到青春期那时候，你想一想是不是那样啊？就是你妈让你往东，你偏往西，那就是叛逆造反啊！我当年上学那个时候，叛逆的代名词就是谢霆锋啊。99年那个时候，就那个时候就觉得，哎哇，大家都学谢霆锋，那时候就是那种特别牛的那种感觉啊！谁要跟谢霆锋一样的那种性格啊，就把吉他也给砸了。那时候就那种感觉，叛逆的代名词啊，叛逆啊，rebellious 啊，造反的啊。好，下一个单词啊，defiant 这个词，注意它的动词和形容词变化比较大啊，所以这需要你重新写一下啊，写一下啊，动词是 defy，叫做违抗啊，你可以通过谁去？你可以通过否认去记 deny。这俩你可以放到一块儿，一个是否认，一个是违抗，啊，否认违抗，这俩放到一块儿，deny 是 no 啊，否认，defy 是违抗，那 defy 它是形容词，叫违抗的，啊，叫做违抗的，啊，违抗的啊，好，最后一个单词啊，叫做 recalcitrant 啊，recalcitrant 表示的意思也叫不服从违抗，这个比较难记，建议大家通过一个联想去记一下。因为 re 作为前缀，你看它其实都表示相反。既然叫不服从，它肯定取相反的意思。第二部分你就把它写成 call 就完了，喊嘛，就是对着反过来喊，喊一些反话。我不去，我不吃啊，不喜欢啊，这个感觉啊，这叫反抗不服从。反过来喊，然后 recalcitrant 这个词读一读啊，recalcitrant，defiant，defy 的形容词，反抗的形容词啊，你可以通过 deny 这俩放到一块儿去记。否认违抗，否认违抗啊，rebellious 来自于我们前两天讲的那个叫做 rebel 反叛者、叛逆者、反叛者、造反的人，就是造反的、反叛的，拉不住了，intractable 难以管束的啊，disobedient 不服从啊，统治不了他，这几个人你统治不了，难管，对不对？哎，难管束的啊，最后一个 re 还是表示一个相反的概念，这你要看词根字典，他说中间部分表示 t 啊，但这没法记，它跟 t 差太远了。那里吧，啊，recalcitrant，它是来自 kick，啊，作为词根，它是表这个意思啊，但是差太远，就通过一个想联想去，你把它想成喊，就是喊一些相反的话，call against 的感觉，啊，反相喊相反的话，这也是反抗，啊，反抗，啊，好，那看看啊，这几个词还记不记得？第一个，those meticulous methods are put to the test，meticulous 叫什么？叫什么意思来着？能想来吗？当你提到这个文化的时候，邪教的时候，叫小心翼翼、一丝不苟，meticulous。我提到邪教叫做一丝不苟、小心翼翼一丝不苟、小心翼翼的啊。下一个单词啊，叫做 versatile，one of the most versatile talents in the game，多才多艺的什么呀？人才、天才，多才多艺，易于变化。注意它的名词叫做 versatility，哎，多才多艺、多功能，well-rounded 啊，well-rounded 啊，就别忘了啊。好了啊，看下边啊，下一组词啊，下边下一组词啊，来第一个，加油啊，叫 presumptuous，动手写一下啊，presumptuous。presumptuous 放肆无礼的。这两个就在30分钟之前讲的。我看谁练过遗忘大法，马上就已经忘了啊。Presumptuous, impudent, insolent 啊，insolent 啊，insolent, conceited, conceited。
然后它这个词根啊，我们可以看一下，叫做 assume sumptuous 和 sumptuary。好，写完了吗？啊，没有人啊，这个错了，我改一下啊。presumptuous 啊，impudent、insolent、conceited 啊，sumptuous、assume 还有 sumptuous 啊，sumptuary 啊。首先，咱们先来看这个词根吧。啊，这个 sume 啊，sume 和 sumpt 这俩这是同根的啊。它变名词的时候就是 sumption 嘛。这个词根本身跟什么有关的？表示 take 有什么意思啊？买或拿，对不对？表示买啊或拿。咱们学过来回忆这两个词儿啊。第一个消费，还记得不？消费咋说？消耗、消费说一起去买，consume。I will take it。take 叫买嘛？take 有买的意思啊，对不对？哎，买。消费 consume，还有咱们学过什么呢？叫做 assume 和 presume，有印象吗？假定、认为，assume、presume，哎，这都是啊。所以你先看这个单词，看它的一个造词，是不是之前呢？表示之前先给拿走的啊。你想一想，大概上来一盘菜，一个人上来先把那鸡腿，一共就这俩腿，他上来先把俩腿给抢走了。那这人怎么来看？上来先抢走的。这人叫做专横，特别横，放肆无理。当年有没有遭受过霸凌，对不对？有没有遭受过霸凌啊？你正在那儿吃呢，分到你这儿就一个鸡腿，他上来先给抢走，啊，叫做专横，放肆无理，啊，对吧？哎，下次的话记住，抢走的话大喊一声，gullibility，是吧？看一看啊，叫做 presumptuous，也许啊，他听懂这个单词之后一想，哎，啊，原来都是根哥门下。还给你了啊，有可能啊，是有可能的啊。叫上来先抢走的人，记住老师的解释，先抢走啊，叫做无理放肆啊。好，assume 这个 sumptuous 和 sumpture 这俩大家放到一块儿去记，这两个放到一块儿去记啊。OUS 叫什么？叫做充满了什么什么的，比如说充满了危险 dangerous，这个后缀其实也是有一个意义，叫充满了拿，充满了买，take 叫买嘛，见啥买啥。你看你去超市。是不是啊？你要是自己去就拎个小筐，你要跟你妈去就推个车。这时候你看，充满了买，充满了各种拿，往架子上呼啦呼啦往车里滑了。这时候你妈就说你什么呀？这孩子奢侈，是不是啊？哎，奢侈，全给拿走，反正他拿钱啊，叫做 sumptuous 啊。比如说很奢侈的宫殿，你叫 sumptuous palace，sumptuous house，奢侈的啊建筑啊或者是宫殿都行啊。那 sumptuary 这个词呢，正好相反，哎，你看你这是把东西放到车里，拿到车里之后，你一转身，你妈又放那对面架子上了，啊，所以你走一圈，发现，哎，我怎么就拿这两样？我刚才拿挺多呀，都被你妈给放到对面架拿走了。所以它叫什么呢？叫做节约、节俭、节俭的，或者我们叫做抑制奢侈的，节俭的啊，抑制奢侈的啊，叫 sumptuous sumptuary。这俩别记串了就行啊，一个是奢侈，一个是节俭，啊，充满了买，什么都买的啊，这是奢侈。另外，sumptuary 这是节约节俭，抑制奢侈啊。好，看这边第一个啊，叫做什么呢？叫 assume 这个单词，看，表示假定认为，这是第一个意思啊。第二还表示承担责任，as 表加强嘛，它表示加强啊，就是拿住，比如说 assume responsibility。我拿住这个权利，这叫承担责任，assume power，掌权。第一个啊叫承担，第二个还有一个什么意思？叫做假装。哎，第一个是 undertake，第二就是 pretend，假装和承担这两个新的意思啊，咱们需要在中高级考试当中知道。你在四六级里你就知道第一个意思就行，四六级里就考第一个意思。但是我们再往上走的话，到考研再往上啊，甚至再往上的时候就记住这两个，假装承担。啊，所以这个词根底下我用还有这样四个词，啊，先拿走的，啊，上来你想想这个场景啊，只有一个啊好的东西，他上来先抢走了，专横放肆无理，就形容人的性格特点啊。下边呢，奢侈节俭啊，拿住这个责任，你可以写个短语，assume responsibility，对不对？responsibility，啊，你通过它去想一想啊，那这叫什么呢？这个叫做。承担责任，哎，承担责任。好，上面这两个单词大家还记得它吗？impudent 和 insolent，还记得这几个图？还记得这两个词吗？
还记得这两个单词吗？都记得哈。哎，一个是鲁莽，这是叫做无礼啊，无礼无耻，无礼无耻啊。第二个 insolent 是来自谁？是不侮辱啊？insult 侮辱别人的，哎，这打错了，也是无礼的，改一下啊，无礼的。好，最后一个这个词也特别好的词，也形容现代，我们说一些年轻人，这是选项里的啊，考研选项里的原词，叫做自负、自大的、自负的、自大的。一个是放肆无礼，没有礼貌，这是自以为是，conceited 的，feel conceited 的，感觉到自以为是的啊。它这个词跟谁同源呢？跟那个概念那个词，就总有自己觉得自己的想法是对的，concept，从它去记啊，总觉得自己的想法概念是对的啊，自负、自以为是啊，自负的、自以为是的，啊。自负的、自以为是的啊，好了啊，可能这里面这个词啊，到这里就不说了啊。我们继续往下看啊，看下边下一组啊。来，第一个啊，叫 mendacious，你看这就能明白什么意思，说 I'm not mendacious，匹诺曹对吧？你看他怎么着，lies often，lies often 啊，经常撒谎啊，不诚实，撒谎啊。第二个啊，叫 perfidious 啊，fraudulent，还有 treacherous 啊，看看这几个词儿啊。第一个啊，mendacious，第二个 perfidious，第三个 fraudulent，第四个 treacherous。啊，好，来看第一个单词啊，这第一个词儿呢，acious 这个后缀说过无数次了，同学们都能记得吧？表示什么意思来的？是不是多呀？那表示什么什么东西很多的啊？这个前半截它影射的是谁？它影射的是 mind 这个词，就是想法。一个人主意特别多，你看有人生活当中是不是这样的？眼珠一转，有主意了，这撒谎。我想到啊，看有人你妈问你干啥去了，马上就想啊，在图书馆呢，看的哪本书啊？看的什么什么书啊？第几页看到第几页都编好了，想法多，主意多，撒谎啊。下一个 perfidious 啊，perfidious 叫做不忠背信弃义，这个咱们之前应该有提过吗？per 这个前缀除了表示 away 对不对啊，through 还有表示 away，讲过了哈。fid 这个词根表示什么？是跟相信有关，就是自信那个词根，讲过啊，吐露心声 confide，当时咱们讲的啊，entrust 那一边啊提到的啊，是跟相信有关 believe，所以叫做远离信任背信弃义，远离背信弃义的。下一个 fraudulent 它来自于谁？Fraud 名词啊，表示欺骗啊，或者叫做欺骗罪啊，欺诈罪都行，诈骗罪。那后缀变，意思没变，fraudulent 还是就是骗人的，欺骗的骗人的啊，欺骗的骗人的啊，叫 fraudulent 啊。最后一个单词叫 treacherous，还是啊不忠背信弃义。这词你看它前面长得像哪个词儿？是不是长得有点像老师啊？你就记住像老师泄密了。送去一朵花，向老师送去我们班的花名册，把我们班的人物关系都写上，谁跟谁谈过恋爱，他和他是前任，他和他现在是现任，啊，他和他还有过暧昧关系，是吧？向老师出卖了同学，出卖背信弃义，他跟那个 betray 是同源的，我写这儿了，看，他其实跟 betray 是同源的，treason 啊，对，都是啊。好，把这几个欺骗的词儿啊过一下啊，第一个叫做 mendacious。鬼主意多、想法多的人撒谎不诚实，啊，远离信任、背信弃义啊。Fraud 来自于名词，fraud fraudulent，啊，诈骗这个词啊，欺骗的啊。像老师，看出卖同学这个人也是什么呢？叫背信弃义。你通过老师去记比较好记，teacher，啊，treacherous，啊，treacherous。好，看下边啊，下一个单词来读一下，叫做 zealous。马上休息了啊，这组词说完咱们休息啊。Zealous 表示叫热心的，因为这个 Z 开头的词儿本身也不多啊，Z 开头的词啊本身也没几个啊。Zeal 是名词，它来自 zeal 这个单词啊。看一下啊，来自于 zeal 这个名词啊，叫做热情、热心啊。比如说政治上的这种热情，你可以叫做 political zeal；宗教上的热情啊，叫做 religious zeal 都行。啊，你都可以用这个单词啊，名词啊，后面加上 OUS 呢，就表示
叫热情的狂热的啊，热情的狂热的，它这个单词跟谁是一对儿呢？它跟这个词，它俩是同源。Jealous，考过四级的同学见过它吗？见过这个单词吗？哎，一个是嫉妒，jealous，一个是 zealous，热情，正好相反。你看，一个是很热情，一个是有一种冷漠的。嫉妒不理你的感觉，不说了吗？室友要领会一个高帅富，就是什么呢？jealous，眼皮都不抬，哼，拿着万词版笔记转身走了，是吧？这叫 jealous 啊！是不是室友带回来个矮矬穷，特别热情啊！你们毕业就赶紧结婚吧，我二姐特别好啊，是吧？哎，词汇量还特别大，什么什么的。你看这俩成一对儿啊，一个是 jealous，一个是 zealous，啊，叫做一个是冷漠，一个是热情的感觉啊，嫉妒啊，这俩放到一块儿啊。叫做 jealous zealous，这俩放到一块儿啊。另外还有一个热心啊，可以叫 zest，也是他啊，zest 啊，也是他啊，叫热心热情啊，是吧？哎，热情啊。那个还有一个单词叫什么呢？叫 zealot，也是他的一个变体，它叫什么？叫狂热分子，有指这种啊犹太教徒的这种狂热的信徒啊，是吧？犹太教的这种狂热的信徒，狂热者一般都指政治宗教上的狂热者。后缀边意思没变，你看热情。热情的，这是狂热者，狂热者啊！他还记住啊，他跟嫉妒这个词，他俩是一对儿啊，嫉妒和热心是一对儿啊。好，我们回读一遍啊，咱们就休息啊。Facetious、jocular、jocose 和 waggish 这四个都有印象吗？都有印象吗？嬉皮笑脸的感觉啊，看一看他啊。还行，都有印象哈。它来自于谁呀？能想起来就更好了啊。好，第二组啊，subordinate，看这个词啊，站那儿不动摇的，固执，生来固执。pertinacious 来自谁？tenacious，对不对？哎，tenacious 啊，十分固执的啊。好，这一组比较难，不好做，不好记的一组词。repudiate 让对方不好意思，就什么？拒绝自助，拒绝自助，还是拒绝？rebuff，rebuff repudiate。rebuff repudiate 啊，insolent 想想侮辱你啊，指责侮辱你是叫无理的，impertinent 还是不相关无理啊，不相关无理的啊，这一组词能想起来吗？somber 啊，轰炸机把人都给炸死了，叫做阴沉忧郁，阴沉的闷闷不乐的。admirate 加强心头出现了一个阴影，foreshadow 对吧？foreshadow 表示的意思叫做这个预示对吧？之前出现的影子预示嘛，露骨露出屁股很忧郁。Sullen 啊，一个人孤独的度过圣诞节啊，想还是什么忧郁啊？星期六上课上到9点啊，忧郁啊，米兰我兰，忧郁的气质，忧郁的人啊，melancholy person，melancholy，dismal，它还可以形容阴天，阴天也行啊，情绪上和天气的啊恶劣都可以啊，vulnerable 啊，易受影响，脆弱的啊，convulse 啊，her whole body convulsed 啊，是这种感觉啊，这种感觉啊。叫做拉扯啊，这筋抽在一起了啊，这种感觉啊，抽搐等于谁啊？spasm 啊，叫 spasm 啊，revulse 啊，一气之下把这东西你看再次撕碎撕扯了，让你给他写清楚，是吧？把你毕业证给你撕了，是这种感觉啊，这叫做厌恶憎恨啊，厌恶憎恨啊。下一个词啊，vulture 啊，叫做食腐，叫做那个秃鹫、秃鹰、秃鹫啊，susceptible 也是这个意思啊，表示。易受影响啊，好，这边这组词都跟什么有关？都跟看看，小心谨慎、一丝不苟有关啊。我提的啊，小心，四周看，小心，谨慎的扎针 puncture，像扎针灸的时候小心一点啊，别扎错了啊。这三个啊是新词儿啊，cherry 是 care 过来的，小心翼翼啊，记住小心翼翼，scrupulous 名词叫 scruple，顾虑、考虑、顾虑、顾忌啊，scruple。啊，scruple 啊，versatile，看这图片明白，多才多艺，啥都会，看见没？是不是啥都会啊？易于变化，72般变化，易于变化的啊，多功能，多才多艺。好，这边第一个叫 unruly 啊，没有规矩，统治不了，难管，不服从，拉不住，造反 rebel，昨天讲的哦，这是上节课讲的，星期六讲的啊。defined 这个不太好记啊，我这个词我自己印象也特别深，当年自己记的时候也是，形容词总记不下来。所以就还是得先记动词，动词能明白，它这个形容词才能记下来啊。否认、
并违抗、否认、违抗啊，那是违抗的，叫 defiant 啊，recalcitrant 还是不服从，反过来喊啊，想一想啊，presumptuous 啊，上来先给抢走，放肆无礼啊，conceited 自以为是啊，总觉得自己的想法对的啊，想到自己的想法，conceit concept 啊，这个啊，充满了拿着奢侈，这是节俭，sumptuous sumptuary 奢侈和节俭啊，assume 还有两个新的意思，assume responsibility，assume power 承担。啊，承担，不要忘了它啊！好，这边第一个啊，叫做想法多的人爱撒谎，mind 的变形，想法多爱撒谎的，背信弃义，fraud 诈骗过来的，诈骗罪，这是欺骗的，treacherous 向老师背信弃义出卖同学，脑子里想 teacher 加个 r，treacherous 跟老师出卖同学啊，这就是叫做不忠啊，zealous zeal 它和 jealous 嫉妒和热情这俩反义同源的是啊。Zealous, jealous 啊，zeal 热情，zest 还是啊热心。好，我们上一个厕所休息3分钟，来一首歌啊。好，我们继续往下来看啊，看一下边儿啊，下一组啊，第一个啊，sagacity 啊，动手写一写啊，sagacity。就到高潮的时候，忽然给掐了，这种感觉是不是特别难受，是吧？啊，你看一下这个英文解释啊，在这个漫画旁边都已经给出来了啊，叫 shrewd，讲过没？识数的 shrewd，having insight，有洞察力的，对不对？哎，就是很精明、有洞察力的啊，睿智、精明这样的词啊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这个词跟 SAG 啊，这个词根本身表示的是跟知道有关，to know 啊。这个词跟大家写一下啊，是跟知道有关，都写完了吧？应该哈。好，那我们来看第一个词啊，叫 sagacity，它的形容词在这里叫做 sagacious，什么东西啊？知道得多，所以这个叫什么呢？叫做啊睿智啊 sagacious，acious 还是多吗？这人智慧多，知道得多，智慧多，知道得多啊，这叫做睿智的。那名词就翻译成睿智、聪明。这个形容词是这一组当中比较爱考的词啊，比较爱考的了，大写看不出来，所以叫多看嘛。对不对？哎，就要多看啊，就要多看了啊。好，下一个单词啊，叫做 sage 和 saga。sage 表示的意思叫什么呢？叫做圣人啊，圣贤之人。你看那当年的那些，对吧？像诸葛亮那些人，对吧？这就是掐指一算就知道明天怎么回事儿。你可以通过它去想一想啊，叫做圣人，有智慧之人。那形容词也叫睿智，但这种词一般我们不形容这个普通凡夫俗子啊。你说他算题算得快，用不着啊。对，形容这种。伟人啊，Saga 叫传说，这俩别混啊。你可以通过 Lady Gaga 去记，Gaga 就是一个 Saga，Gaga Saga 啊，一个是圣人，那传说就是圣人的故事嘛，讲圣人的传奇，对，讲圣人的故事就是传奇，这俩放到一块，圣人和圣人的故事，这是知道的特别多的啊，这人睿智、聪明、聪明、睿智、洞察力强啊，所以你看这为什么叫预感，明白了不？之前就知道。看到了吧？叫做之前就知道，叫做预感啊，叫做预感啊。好，下面这个词，这个单词啊，它就出现了一个这个形近字母的一个错写。但你要看这个词源字典，它解释的就是来自这个词的 sapiens，叫做智慧，就是从知道引申出来的嘛。其实这个 SAP 就是谁？就是 SAG 的一个变形，就出现了这个 PG 的一个错写啊，叫做 sapiens 啊，sapiens。啊，sapiens 啊，形容词就是 T 结尾，聪明的，有智慧的啊。最后一个单词啊，叫做 savvy 啊，savvy 表示就是我们说叫 insight，insight 能理解不？就是洞察力一样的，写英英释义啊。这个能看懂怎么回事？这就是 P 跟谁一样？B 是字母之间发生了一个变形，P B F V。你看这叫智慧嘛？一个人充满智慧的，表示人有洞察力，有见解。比如说。这种政治见解，你可以叫做政治上的这种洞察力、敏感度，你可以叫 political savvy，啊，你用它就行。政治或者是做生意上的这种智慧，啊，洞察力啊，savvy 啊，这几个词儿也是难度比较大，啊，难度还是比较大的啊。好，把这几个词跟老师再读一遍。先记谁呢？你先记这两个词，因为这两个是相对来还是比较好记的，啊。第一个叫做圣人，这是圣人的故事，saga，英雄传说。新四的第一课讲那个寻找化石人那课说的是吧？那 sagacious 和 sagacity 这两个你可以放到一块儿，
啊，叫做睿智聪明，啊，睿智，啊，聪明，啊，看看他，啊，就智慧多，知道的多，啊，知道的多的，啊，下一个叫做之前知道，叫预感，啊，名词叫做智慧，这是洞察力 （insight，savvy），啊，savvy。好，看下边下一组词来，第一个叫做 fortitude，看这组词就好记一些，要比前面那组词好记，因为这个词根本身好记。为什么叫力量？以前学过谁？force，武力。动手写下来。fortitude，啊，fortify，fort，forte，写一下啊。第一个啊，fortitude，第二个 fortify，fort，forte，endurance 啊，还有 stamina。写完之后打一下一啊。这个词根很好理解吧，同学们能看懂吧？这个词根，fort 和 s 不是一样的吗？力量吗？对不对？哎，这是一样的啊，所以这个 fort 就是 force 啊。所以你看，这叫 fight 是动词后缀，看加强给你力量，所以这叫增强，非常直接。还有就是设立防御、增强防守、增强防御，用它都行。战争当中的啊，设立防御、增强防御、防守啊，叫做 fortify 啊。第一个直译就表示。力量上的增强嘛，我们叫加固啊，加固增强，fortify。哎，当年我们学过比较简单的，就是 enhance 这样的词啊。好，下一个单词呢，叫做堡垒、要塞啊。这就是什么呢？看看，强有力的东西啊，防止武力的啊，本身自己也很有力量的东西，堡垒啊，叫做 fort。下面这个多了个 e 呢，你看也是一个有意一个没意啊，多有意的这个就是形容人的什么呢？merit 优点长处。啊，就是你最强有力的地方。比如你去面试的时候，他可能会问你啊，你的优点是什么，或者你的缺点是 What's your weakness? What's your advantage? 对不对？哎，你的优点和缺点自己解释一下吧。那这就是你强有力的地方。啊，也有同学会说，那我的优点啊，隔板猜物，对不对？哎，是这就有这种能力啊，是吧？哎，这知道啊，这叫做迟，叫做 forte。啊，叫做 forte 啊，这俩不要记混啊。一个是防止武力的，跟武力相关的啊，叫要塞堡垒，有翼有眼睛的，想成眼睛，有翼有眼睛的，这个叫做优点长处，增强力量，加强。那上面这个词 tude 是不是名词后缀啊？哎，etude 是名词后缀啊，所以这个还是跟力量有关。一个人特别有力量，力量的感觉叫做坚毅、毅力，这样翻译行，坚毅。啊，毅力、刚毅啊，不放弃的感觉啊，坚毅、刚毅、毅力啊，叫 fortitude 啊，fortitude 啊。好，那看我们说表示一个人有毅力啊，那还有两个近义表达，第一个就是忍耐力、持久力啊，叫做 endurance。你看有的同学啊，生活当中对于一个事情的一种忍耐程度，对吧？啊，endurance 或者表示对于一个事情的一种坚持程度啊，忍耐力、持久力，它是跟哪个词同源？是不是跟那个持续那个杜蕾斯那个词根啊？是不是 to last 还是跟它吧？动词不叫做忍受吗？endure 嘛，endurance 啊，忍耐、持久、持久力、忍耐力啊，stamina 我们就常说的体力，身体上的这种体力耐力啊。比如咱们当年军训的时候站军姿，一站能站6个小时，纹丝不动啊，嘴里还振振有词是吧？这叫毅力啊，体力啊，这种身体上的这种忍耐力叫 stamina。你看 stand 嘛，还是不动啊。纹丝不动，像唐僧一样，是吧？在那一坐啊，6个时辰，12个小时一动不动啊。Stamina 是指体力、耐力啊，这也可以表示这种情绪上的这种忍受力、忍耐力都行。Endurance 啊，好，这个词到这里不说了啊，看下边下一组，这一组都跟什么有关？跟勇敢有关啊。当然最简单的词就是我们学过的 brave，对不对？好，把这5个写一下。第一个啊叫 gallant，第二个 intrepid。Valiant, plucky, dauntless。来看一下这九个字啊。接下来第一个 gallant，第二个 intrepid，第三个啊 valiant，下一个 plucky，最后一个 dauntless 啊。gallant 这个单词呢，一般形容我们说，注意还是强调是形容这种勇士、战士。啊，你不能说我踩死一只蚂蚁，你说 gallant 啊，用不着这么大词儿，明白了吧？
所以它还是我们形容这种战士在战争当中的这种骁勇善战的感觉。比如说 gallant soldiers，能理解吧？哎，gallant soldiers 用这样词儿就行啊，叫做英勇的啊，英勇的啊。这个单词呢，不是特别好记啊。它前半部分呢，脑子里想谁？注意一下啊。前半截儿，它其实想成 "go" 这个词，"go" 啊本身表示的意思叫做胆汁、胆汁，就是刚刚我说那个 "bile" 也有这个意思啊，胆汁、胆，它俩同义词啊，叫做胆。你要觉得不好记，通过球去记，你看，一个是胆，一个是球，"go" 报告，胆球，一个胆一个球，那胆儿加个 ant 就很好记了，俩字儿是不是胆儿大呀？你要能理解前面这是跟胆汁有关啊，一个人胆儿大，那不就是英勇吗？对不对？哎，胆儿大啊，就是英勇啊，英勇的啊。好，下一个单词，这个单词大家多少时候能看出来？我讲过后半截儿，当时讲了一组形近词啊，这是 trapped，我当时还讲的什么 tepid，有印象吗？torrid 那样的单词啊，哎，有印象啊，它是来自于是不是发抖那个词 tremble 的变体啊？是来自于 tremble 啊，就是叫做胆小害怕，一看谁就直哆嗦。望子彤再来一遍，看到谁就哆嗦的啊，这叫胆小害怕。in 表否定，就是不害怕，看到了吗？不害怕啊，叫做不害怕啊，所以叫勇敢 intrepid。这里边它是最重要的，划上重点啊，这个是考试当中最重要的啊。好，看下边下一个词叫做 valiant 啊，valiant 这个咱们之前是讲过的。是不是说 VAL 还有什么？除了表示价值，还有表示 strong 强有力嘛？当时咱们讲那个这个词儿，谁能想起来？再来一遍，chivalrous，持有一种强壮的精神，这叫什么意思？能想起来吗？持有保持强壮的气魄，叫骑士精神、绅士风度，都能记得啊？那来上课的同学还非常棒啊，非常棒啊！来不来上课的看录播的就要加油了啊！所以这还是来自通过骑士精神去想一想。英勇啊，骑士英勇啊，叫做 valiant 啊，叫做 valiant 啊。好，看下面啊，先看最后一个词啊，最后一个词叫 dauntless 啊，它这个叫为什么叫做无畏呢？就无畏啊，它影射的是前半截，就是 daunt 本身叫做是吧？害怕，对不对？叫做使叫恐吓，使害怕，恐吓啊，使害怕，使气馁都行。啊，那 less 表示就是不害怕。不要害怕，不要害怕，对吧？叫做 dauntless。咱们讲个打姑姑没？打姑姑啊，恐吓，恐吓他，打他，吓唬他，那就是吓唬不住啊，叫无畏啊，无畏的啊。好，最后一个单词叫做 plucky 啊，plucky 呢，它其实 pluck 本身就有什么意思？名词就翻译成叫做勇气。我们都需要勇气，对不对？一起来吧，胆刺激！看看啊，每天早上起来去复习，这样不忘记，一起努力。即兴啊，即兴，好押韵，挤压啊！咱们有那个什么制片人呐，是吧？导演什么的啊，我就在展示我的才艺啊，请注意啊，好挤压刚才啊。这个 pluck 其实本身就表示勇气的意思，所以它加个 y 呢，就还是有勇气的啊，就勇敢。它你可以通过运气去记，pluck 有拔毛的意思啊，给鸡呢拔毛啊，也是它啊。你通过 luck 去记也行，一个是运气啊，看一个是勇气。你看往运气上敢于扑的啊，扑向运气的东西就是有勇气。失败了就完了，成功了就成了，叫做 luck pluck 啊，luck pluck。一个是运气，一个是勇气，那这是有勇气的，就是勇敢啊！好，把这几个词儿啊跟老师过一遍。第一个啊，叫做 gallant，胆儿大，球是抱，胆是告，胆汁啊，有胆儿的，英勇，不发抖，不胆小，不发抖的啊，叫做勇敢。valiant，脑子里想想骑士精神，或者是骑士那个词叫做 cavalier，对不对？哎，cavalier 啊，英勇。lucky。运气、勇气啊，运气、勇气啊！打姑姑是恐吓的，恐吓不住啊，叫无畏啊，无畏的啊。好，这个词儿刚刚讲过，记得不？记得的请打一，忘记的请打二。再写两个词儿啊，discreet，cherry，哎，李同学已经忘了啊，cherry。
来来来，这回休息下来了吧？谨慎、小心翼翼，忘记了没关系啊，没头脑和不高兴啊，吃柚子啊，看看啊，这下边这俩能有印象没？翼翼，小心翼翼，那这个 discreet 什么意思？这个 discreet 把俩翼给分开了，就翻译啥？就是翻译成分开，separate。又来一遍啊，discreet，discreet，小心翼翼，cherry 啊，scrupulous 也是叫谨慎，我说叫做顾虑顾忌吧。当时咱们说了一个短语叫 without scruple，without scruple 叫什么来着？叫做肆无忌惮，不考虑不顾忌什么东西啊。再说一遍啊，这里边通过银幕狙击做事情啊，现在叫做很谨慎啊，考虑很多的啊，用银幕去筛查，通过银幕它跟它啊是一组，后面会再讲一次。这个字母组合以后再讲，scr 开头的词是来自于手上的动作，后面会再给大家去展开讲啊。再说一遍啊，读一下 scrupulous 和 scruple。所以咱们刚才记的是第一个意思，现在再记第二个意思。第二个意思什么？看，这有一个新的意思了啊。刚才咱们说的是第一层含义，这现在说的是第二层含义，叫诚实、正直，honest。英英是一句句啊，honest 啊，谨慎的第一个，第二个诚实啊，诚实、正直。righteous honest 好看下边这一组词啊，这个词跟比较好记啊，这个词也不难记，写下来。ingenious、ingenuous、congenial、congenital、genial、homogeneous、heterogeneous、endanger、degenerate，动手写下来。写完之后打一下一啊，基因这个词根啊，两层意思。第一层意思表示叫 produce，就是跟产生有关，产生啊。咱们学过最简单的单词叫做 generate，对吧？不就是产生就来自于这个词根吗？第二是跟种族有关，种族你想一想基因，对吧？啊，跟种族。种族和产生有关，动词的话一般都是源于产生这个意思的一个衍生啊，名词、形容词可能都是跟基因、种族相关啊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这第一组啊，这俩你看就差一笔吧，一个是我，一个是你，看到吗？一个叫天才聪明，一个叫老实坦白啊，很天真的、很老实的啊，所以就记住我天才，你天真。啊，我天才，你天真，我聪明，你坦诚，你这样记也行。啊，咱们在以前听过最简单的词叫 genius，大家还记得它吧？对不对？哎，叫做 genius，所以你要记住，天才的 ingenious 就是天才的、聪明的，天才的、聪明的啊。而第二个，你呢，就是一个人很坦诚，傻了吧唧，啊，老实巴交啊，很坦诚的啊，或者叫做。很天真的人啊，ingenious, ingenuous，我天才，你天真，放到一块儿啊。好，第二个，这俩是一组，啊，叫做共同，C-O-N 是不是叫共同啊？共同的基因，就咱俩基因一样啊。比如我们都从小是在东北长大的，那咱俩的喜欢的东西、玩的东西、吃的东西，各个方面的性格，这叫做什么呢？意气相投。他考试当中考的是一个，考什么意思？考相同这个概念。相同相似，这个要考试注意它的考点啊，意气相投，志同道合啊，咱俩喜欢的东西都一样，这个叫做 congenial，明白了吧？哎，叫做 congenial 啊，相同啊，意气相投的啊，意气相投的，性格上很相似的啊，都行啊，比如说congenial colleagues。Congenial colleagues, congenial friends，能理解什么意思吧？就是这种意气相投的同事们，意气相投的朋友们啊，都行。他考这个考试考相似相同这个意思啊，相似相同这个特点啊。好，第二个词啊，叫做 congenital，它多了个 t，看见没？多了个 t 就是天，叫先天。比如先天残疾，congenital disability，congenital disability 啊，先天残疾，先天的啊，inborn，挺好的啊。咱想到了啊，天生先天啊，我天才，你天真，ingenious, ingenuous 啊，congenial, congenital 啊。好，下一个词 genial 叫做来回忆星期五讲的啊，星期四讲的，有印象没？加强给你讲寓言故事，天天老给你讲故事，想起来这个词了吧？
和蔼可亲吧，爱慕系列，amiable，能让人去爱和蔼，别忘了啊，哎，genial，第二个意思和蔼可亲，你这可以通过根据记，根哥，其实我就是很可爱、可爱、可亲的，虽然刚开始有点严肃啊，但习惯了之后就觉得还是挺亲切的啊，根哥和蔼可亲啊，看到根哥，第二个意思叫愉快、高兴，它俩意思都有，是褒义词啊，褒义词，一个是高兴，一个是和蔼可亲，其实。刚开始见到我的人，一般都会觉得我特别装逼啊，就感觉这老师从来也不笑，也不跟别人说话。其实我也主要是不好意思，因为我特别内向，也不知道跟别人说什么。原来在新东方上课的时候，下课的时候，那学生都问班主任："这老师是不是面瘫？" 啊，好多次出现过，这老师上课是不是面瘫啊？我上课怎么从来不笑啊？也不说题外话啊，讲完课拎包就走了啊，然后来无影去无踪啊，叫做根哥啊，和蔼可亲的啊，我高兴啊。好，看下边啊，下一组啊，这俩是一对儿，homo 和 hetero 这两个前缀我们之前说吗？homo 和 hetero，一个是相同，再说一遍啊，第二个是什么呢？different，一个是相同，一个是不同，记住两个前缀啊，我们说 homosexual heterosexual 啊，所以应该叫做同基因不同基因的意思非常直接，这样的词儿他就讲一遍就能记住。只要你认这词根啊，一遍的，因为它意思非常直接，可能不一定能马上写出来，但肯定马上会记得记下来啊。叫什么呢？叫做同种类、不同种类、各种各样。考研当年考的就是它嘛，叫做 homogenize。考研当年选项里出现的不就是它吗？题干当中问的，问这词儿啥意思？然后当时同意替换的这个词，这词还记不记得？看讲过没？assimilate，告诉老师什么意思？assimilate 什么意思来着？是当年考研考的，你看。这就是相同嘛，是变成同一类嘛，这是同化嘛，这意思相近的，similar 相似这个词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看到这个词根，大概你猜也能猜出来，只要上了万词班，这词儿马上就能猜出来啊，你也不用回原文去推了，还推啥呀？这都背过啊。好，这两个动词啊，动词是去产生的，你看 en 加强，加强产生还是产生？看 engender 啊，produce 啊，那这个是一个重点，degenerate。Generate 叫产生，这个产能下降，第一表是向下，这叫做退化，啊，退化堕落，啊，叫做 degenerate 啊，退化堕落就是身体现在确实不行了，对吧？大不如前啊，所以现在就每天必须得去健身房，不去健身房晚上没劲儿上课啊，就得活动活动，要不这血管这都堵了啊，叫产能下降，退化，加强产还是产生？同种不同种类，它俩是一对儿啊。同种类、不同种类啊，各种各样。根哥的根哥什么呢？叫高兴的，或叫和蔼可亲。其实还有一个叫生殖的 genital，这你要是学什么生物学和医学的，你可以背一下。就差他俩也是，就差个字母 T 啊，生殖的、生殖器的啊。但这个就是基本上是用不上了啊。你要不学生物和学那个医学的，就用不上。它也是取自基因嘛，生殖、生殖器的啊。好，下一个词啊，叫做 congenial 和 congenital 啊，这个是共同基因，这叫做意气相投。Congenial friends 能理解吧？Congenial 啊，下边啊，下一个叫什么？叫做 congenital 先天。我天才，我是天才，你天真老实，天真老实的啊。好，看这两个单词来读一下啊。第一个叫 hedonism 啊，因为这个在以前的六级出现了啊，它本身也是留学考试的托福、雅思类的词儿，认识一下就行了啊。快乐主义、享乐主义，就是 the belief that pleasure is the most important thing in your life，能理解什么意思吗？The belief that pleasure is the most important thing in your life，你认为快乐是最重要的？就大家其实现在不也是这样吗？对不对？谁享乐？记住，他做，通过一个联想记一记，男人享乐，享乐主义。啊，是吧？男人享乐，他做，啊，活在当下其实挺重要的啊。就是一切不快都源于比较和计较。为啥有人不快乐？就是你老跟这人比呀，对吧？哎，你老跟他计较这事儿，你，对吧？对，其实就是这样，对吧？就是我劝一朋友啊，他有时候就是就心情不好嘛，然后我就跟他说，我说你这人生咱们都快40岁了，对吧？你就记住两句话，一个是。啊，跟我没关，一个是跟你没关，你就记住这两句话就完了。一个是跟我没关啊，一个就是跟你没关。咱们都40了，
还能蹦跶几年呢？对吧？这腿脚好的还能再蹦跶30年，蹦跶到70，那么要不然就赶快享乐就完了，啊，对吧？好，第二个单词啊，叫做Epicurean Epicurean，它表示的意思也是就是这种享乐者，贪图享乐的，devoted to pleasure and enjoying yourself，是这个意思，叫 Epicurean 享乐享吃喝玩乐，享乐者享乐者。都行，也是跟享乐有关啊。第一个是他，对吧？他做，他做男人享乐啊。第二个还是跟享乐有关，Epicure 美食家那个词过来的啊。好看下边这一组词啊，看这组词之前先回忆两个，看忘没忘啊。Sagacious，Gaga 是一个 Saga。这三个词儿能想起来吗？Gaga 是什么呀？传奇吧，想起来没？Gaga 是传说啊。那传说一个是什么什么的故事？圣人的故事。再来一遍啊，圣人的故事啊。那圣人什么特点？像圣人一样知道的特别多，知道得多的叫做睿智的，挺好啊，不错啊，还是不错的啊。比较难记的是这两个词，一个是 sapiens，智慧，还有一个就是 savvy，还是跟智慧有关，洞察力嘛。这两个比较难，还是通过两次再复习复习。这两个一遍记不住，前面这个还行比较好记一些。看同义词，sagacious，好，把下面这些词写下来吧。第一个 judicious，第二个词叫做 jurisdiction，第三个 jurisprudence，judicial 和 adjudicate。讲不完了没事要不然给大家加一节课好，第一个 judicious，第二个 jurisdiction，第三个 jurisprudence，judicial adjudicate，这组词呢，它还是比较好记的。这个词根就是来自于谁啊？judge 叫什么玩意儿啊？judge 叫什么玩意儿？叫做审判，对不对？法官、判决、法官这个词，所以你看就是判断得多、判断得准，是强调这个，就是 have a quick mind and a good judgment。你看它的英文解释，have a quick mind and a good judgment，是这样的一层含义脑子快，判断准，叫这个叫 judicious 下一个词judicial，先看这个，看这个叫做司法的或者是法官的，就是跟 judge 有关。比如说司法程序，你可以叫 judicial proceedings，对吧？司法程序学法律的可以记记它司法的、法官的、法庭的都行，judicial。司法程序司法的用它就行，它就来自 judge，A L 形容词后缀嘛，你这是判决的嘛，是司法的好，下一个单词看这个AD 只有一个意思，咱们说了吧，AD 只有一个什么意思？加强去 judge，所以你看就这意思，是不是还是 judge 判决宣判，是吧？这三个先记下来通过法官去记法官是怎么的？明智的。这是司法的这是加强去判断判决，还是判断判决好，中间这两个词儿，这两个词主要做阅读，学法学的可以看一看你相关专业的同学，这词儿马上就认识吧。Jurisprudence 叫法学，你可以通过陪审团去记。陪审团这个词其实跟法官也是同源的。陪审团这个词背过吗？Jury，这词看有没有见过它Jury 叫 jurisprudence，法学。上面这个单词呢叫做 jurisdiction。司法权，对不对？司法权知道一下一个是法学，一个是司法权。说嘛，谁说的？司法权、司法体系，陪审团说的话就是司法权。通过 jury 去记，dict 这个词跟说有关好看下边这几个词儿动手写一下。第一个 ponder，第二个这词讲过没？想想来自谁？是不是跟重量有关？这个词根啊。胖的词根当时咱们讲的是 pound，表示的是跟重量有关。我说反复掂量掂量这事儿嘛，一二是动作反复嘛，你反复掂量掂量吧，这叫做 ponder over something，仔细思考沉思，仔细思考沉思一些事情，好，那我们来看下边这几个词第二个词叫做 meditate。看看它叫做 meditate，meditate 也表示的意思叫做沉思或者叫做静思冥想。它的名词重点这是一个
meditation 画上重点符号啊，静思冥想啊，就类似于我们生活当中咱们常说的打坐在那儿，看有没有这个信佛信道的说在那儿打坐坐禅，叫 meditation 就行，它不是光单独的 sitting 啊，不是单独的坐啊，你就叫来练瑜伽的那种 meditation 啊，静思冥想啊。对吧？沟通天地差不多啊。它这个单词其实它跟谁是同源的？它跟谁很像？它跟我们之前说过这个词儿。来看，长得像的容易混的啊，叫 mediate，还记得它吗？这是 medi 在中间请客吃饭叫斡旋调停吗？哎，调停斡旋啊，哎，这别千万别混了啊啊！它其实它俩词源不一样，它其实影射的是哪个？静思冥想是一个什么呢？是 medicine，它跟 medical 同源，是一种自愈的治疗的这样的一种方式。medical meditation，把 medical 写旁边，它俩确实长得像，但它词源不一样。它是来自于中间啊，这是来自于医学这个词，一种自愈的、自我修养、自我治疗的一种方法啊。好，第二个缪斯啊，缪斯这个是来自于希腊神话当中的这个是吧，掌管娱乐的吧？缪斯女神一共有9位，对吧？缪斯女神啊，所以它这个名词有什么意思？灵感，咱们学过的音乐呀、博物馆啊，有意思是吧？music 都是它。想想这艺术需要灵感嘛，所以名词有灵感的意思，动词也翻译成什么？动词也翻译成叫做沉思静思啊，静思就是三更半夜的时候啊，一个人闭目啊打坐，忽然间来了灵感啊，比如写下了一首什么歌啊，写下了一篇文章之类的啊，是缪斯女神啊，艺术需要灵感，艺术是要灵感的啊，沉思，Rude 也是冥想啊，第二表示孵化。它跟谁其实一样？它跟那个繁殖那，它俩是同源的，看到了吗？繁殖啊，这俩是一对儿啊。EE 的啊是繁殖，OO 的是孵化，下俩蛋，这别混啊。Breed 是繁殖啊，brood 两个 O 啊，这是孵化啊。但孵化这个第二个意思啊，也是表示叫做冥想。怎么去区分两个 OO 想成下俩蛋？下蛋的是孵化，EE 的是导致繁殖啊，繁殖导致两个 OO 的是俩蛋啊。孵化和冥想啊，好，最后一个单词叫 ruminate，ruminate 后面一边接 on，ruminate on something 啊，看看啊，那它的大概从谐音记忆就是入迷，想得入迷，你这样想一想，沉思仔细考虑，想得入迷，谐音记忆记，想入迷了也是思考沉思啊，好，把这四个字读一遍啊，第一个 ponder，仔细考虑啊，ponder，meditate。这个再次强，他千万不要跟斡旋看走眼了啊！meditation，缪斯女神灵感沉思，需要思考才有灵感啊！brood 孵化冥想啊！ruminate 沉思思考啊！好，最后啊这两个啊，第一个叫做 trivial 啊，这两个其实还是比较好记的，因为它们前面都来自于谁啊？joy 这个词，这个 vi 呢是来自于生命，这个 vivi 就是生活的很高兴嘛。是吧？joy 写旁边这两个还是比较好理解的啊，jovial 快乐的，jolly 呢还是快乐高兴，啊，把这两个写在旁边啊，一个是 jovial 啊，天性快乐啊，快乐活泼啊，好看下边啊，这个 jolly 也是 ly 形容词后缀嘛，joy 加个 ly，这个词有点差别啊，它强调什么呢？我们叫欢宴的。或者也叫欢乐的啊？什么叫欢宴？就是在一起。看，vivi 是不是要生命生存啊？大家天天在一起生活的朋友，有一个表达叫 convivial friends，你可以把它写在旁边，叫做 convivial friends，就大家一起吃饭，天天生活在一起，一起吃饭全去了啊，一起上图书馆散会啊，这叫 convivial friends，叫做什么？酒肉朋友，我们可以翻译成酒肉朋友啊。就大家在一起生活，吃吃喝喝，对不对？哎，在一起生活，吃吃喝喝的啊。当然这个词本意还是表示一个正向的，就是欢乐友好。比如说一个欢乐友好的气氛，你可以叫 a convivial，大家人多的时候这种欢乐，大家明白了吧？不是你自己我很欢乐啊，不用它。它讲的也是人多的时候，因为它这个造词能看出来，共同一起生活的 a convivial atmosphere，对不对？a convivial atmosphere，比如说 a convivial evening。啊，这种欢乐的夜晚，一种欢乐的气氛啊，人多的这种欢乐，听懂了吗？叫 convivial 啊，convivial 啊。那 jolly 和
jovial 来自于 joy 这两个好记一点啊。不挨糖了，也马上又要另一班的课了啊。来看一下这两个例句啊，judicious editing of the script，对吧？非常明智的进行了编辑，巧妙而明智的啊，对于剧本进行了编辑啊，判断力准的，睿智、睿智、明智的啊。下一个词 ponder 思考，jovial husband。啊，这种乐天的、高兴的、快活的啊，jovial husband 啊，这个用法上都比较直观，还是比较好理解的啊。前面这个 scrupulously 叫什么来着？是不是仔细认真、一丝不苟地啊？仔细不一丝不苟的去 charted 的描绘了什么什么东西啊？下边 ingenious 能记得它吗？我天才，你天真啊，一个叫聪明的、聪明的、坦诚的。啊，一个是聪明啊，天才聪明的啊，一个是坦诚老实，坦诚老实，他做 hedonist，ist 就变成了什么呀？人，对不对？ist 啊，在此处就变成了人啊，变成了人了啊，享乐主义者啊。好，那今天晚上就到这里啊，将近2个小时的课程啊，差不多啊，将近2个小时的课程，大家还是要。加油，不要放松啊！最后阶段啊，老规矩，今天晚上可能要看的多一点点啊。然后大家还是22点前自己看一下，然后去打卡，然后去打卡，然后明天早上第二遍打卡啊！不要忘了，明天早上第二遍打卡，然后明天15点的时候再看第三遍，听到吗？明天17点的时候，晚上5点的时候再看第三遍，要加油哈！哎，多读一读，一定要多讲，多讲啊！不要反复在那默默的背，默默的背，记不住，多讲，多重复，多讲啊！好，我们明天晚上再见，明天还是18:45啊，明天还是18:45，我们不见不散。